面粉、牛奶、油啊，白糖，我都不信做不成功。你不信的多了，人家都做成功了，叫我也试试。诶，又倒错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香农家味，我是小敏。这天天搁家也没事，也出不了门儿，网上都是给自己家学做蛋糕的，我这俩小孩也都要了几天，一直都没有做，不敢尝试，怕不成功啊，都浪费了。今儿个了也试试吧，什么都有第一次，要敢于尝试，失败是成功之母。专用的。你看，这做蛋糕还用手电钻。哎，你看看。咱也没有蒸那个蛋糕的电饭锅，咱一会儿就使个小钢盆儿。你真人才呀，用手电钻。谁知道？比手脚都快吧？这样就差不多了。钻头还有点低。就这都行了，咱不是专业的，没有那么齐备的工具，要比手脚的要快的多了。不用老甜的，泡沫出来了，然后加糖，糖要分3次加了，然后再开始。为了做这还专门买的柠檬。可以了。刷点油，它光沾。蒸成那么烤成那好吃。那肯定啊，条件有限。水开了再往上。盖上就能。头一次也不知道蒸多长时间，幸亏这，你看这锅盖设计的还挺好着，挺合一着，这有锅里，咱看看。不过大概应该是半个小时吧。哇，好了好了，收了，你这还成功了呀！我看它这么大，往过。这个那这热气不能一下泄开，泄开的情况下，它就会这么样。我害怕它，呼，哇！哎，彤彤宝宝，你看我这做的啥？做的啥呀？蛋糕看一下，噔噔噔，小了呀，不熟，不应该啊？你是不是不熟啊？不着呀老，丝儿，我看看。端出来呗，端出来切切。它为啥跟那碗儿看着那么大呀？
马刀给我，也可以呀、一怪香的还。真香。可以。可以哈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结束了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多多关注，多多点赞和转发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